嘉义县也降下了大雨，造成了曾文溪出现溪水暴涨的情况。另外，山美村路面上出现了大量落石，导致交通中断。还有阿里山达邦公路也有边坡变成了瀑布，雨水整个倾泻而下，直冲马路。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嘉义阿里山达邦公路169线28公里处出现大量落石，边坡含水量饱和，仿佛变成瀑布，雨水直冲马路，几乎成了河道，也造成交通中断。雨水多到像是用倒的一样，嘉义县东石乡盐田部落每逢好大雨无法宣泄，就会造成台17线道路淹水。另外，在山美村路段11.5公里处，也有雨水夹带落石冲刷到路面上，阻碍交通。目前11.5K 是不通的哦。曾文溪也因为大雨出现溪水暴涨。雨来的又快又猛，气象局一早也针对嘉义县市发布特报，提醒民众接下来天气仍然不稳定，相关措施有备无患。记者蔡崇武嘉义报道。